常一包他说是3人份哦，一包是3人份。对，觉得老金的底也有点就是这样子，就很白白的汤底这样子，骨汤这样。哦，这样子就解决了年糕汤的汤底啊。真的假的？然后就直接加热，也不用微波。哦，不用微波，就是直接加热，因为而且你看它那个汤底看起来白白，然后很浓稠哎。对对对，因为反正我们也要那个年糕要就是煮，所以就是它正在那个煮加热，感觉很快。那现在要放年糕了吗？知道没？放年糕了吗？哇哦，还没。哎，他要干嘛？哎，他要干嘛？哎，他拿了一个盆子出来。他现在是不是有点紧张？好像是哦。那个有一个类似馄饨的东西，哎，对，水饺啊，水饺。就是已经先已经泡好的水。泡好他说10分钟，泡10分钟。就是从冷冻库拿出来。对。但这个年糕也在台湾有卖哦。就是不用从韩国买因为现在很多东西都在就是有卖。我们小编说好贤惠的弟弟。对。然后对啊，像这样子像这样子。你想试试看吗？可以直接咬，可以直接咬，怎么可能？很硬，因为它已经煮过了。它本来就是熟的，然后冷冻起来。好，那我们继续。好，年糕先泡。笔记。苏雨胜说，我牛肉汤的有2包，家乐福有卖，全联也有卖。我觉得你们人很好。对啊，真的好棒，居然就是资讯，对，帮忙提醒大家。然后，先喝喝看。因为它的通常这个汤头啊，就已经都有加盐巴过，所以就不需要加任何的东西，只是撒个胡椒粉，让它就是更香这样子。好哦。大家现在在看的时候也帮忙就是分享出去，然后因为我们等一下会送，就是老金就是帮大家准备好的福袋，好不好？很可爱的那个福袋。好。他说他要滚，要等到滚，那不然我们就先把汤煮滚了，然后再把年糕放下去。那既然这样子的话，我们就是看那个礼物，看礼物没有？看冰箱。先看这个。好。我看到橱柜也很想翻，我想看一下这里面有。是这个橱柜。好，这样开。哇，这个是什么？这个我们家最多的，因为这个是我我不晓得台湾朋友知不知道那个After School， 就是有一个团体有 Yui， 对，它很漂亮，它很瘦，但是因为它也是困扰，就常常水肿，然后很胖，容易胖的那种感觉。我很容易水肿啊，所以他在节目上就是分享他的瘦身的那种日记，然后呢，他就说每天喝2000cc 的他的水所以他就是这样子瘦下来了。是这个，那台湾买得到吗？台湾是没有了，台湾没有。然后好香哦，很香，有一点，它是有一种饼干的味道，对，锅巴的那种感觉，就很香的那种。所以这个不是牛蒡，应该是吗？好像是牛蒡，牛蒡。那你可以帮我代购吗？好，没问题。很容易带水肿。因为我怀孕的时候，因为便秘很严重，很多人分享妈咪们分享这个泡来就是当做水喝，就是便秘都没问题。可以解这个。对，这个很厉害。那我要开冰箱了哦，你看他们家的冰箱。也是蛮高级，很高科技，没有真心的。对，因为这个我最近才买的，因为我真的以前是用很小的东西，然后就最近才就是准备买。韩国人的冰箱没有看过吧？你看里面全部都是泡菜，然后他们都会写东西写这个这个是那个芝麻油，自己做的芝麻油。对。好酷哦！那这个呢？这个也是另外一个芝麻油，另外一个味道的。
然后也有就是辣椒酱啊，辣椒酱，我闻，我最喜欢吃辣椒酱，但是这是已经做好的，好香哦，它是有一种豆瓣，你知道导入，肉打碎，然后还有一些就是那个大豆，然后一起发酵的。你看我也是蛮厉害的，有没有？布丁有没有考虑要跟我一起那个？米沙巴醋膏。对，这个是这个是那个意大利式的，对。好，还有什么？我看一下。放挤不进去。它这个是什么？这是我弟弟自己做的那个辣油。自己做辣油，辣油，就我弟弟自己做的辣油。他有一天呢，你知道吗？他有一天就是在厨房，就是那个辣椒，一直用那个油一直滚一滚，然后我就不知道他做什么，然后我就后来才知道他在做油。好，我决定放过你啊，看一下这里好了。好像没什么啊。这个是海苔，这是韩国家一定要有的东西。然后这个是小鱼，对，小鱼干，然后这是小鱼干，就把它磨成粉碎的，哇，好酷哦。对，然后辣椒粉对，然后冰滴咖啡，我就我弟弟就是我们的冰滴咖啡就是也可以用，就是他刚刚这样一壶出来，如果喝不完，就把它做成冰块，对，然后这样子，然后你想喝的时候你就把它。拿出来就比冰块，对，因为冰块会稀释就不好喝了，所以再加这样，好酷哦！他说可以放年糕了，放年糕了，然后放一些就是那个这是什么？就是大蒜蒜泥蒜泥很矮，搅一搅，感觉有点简单呢。很简单，其实很简单。所以，因为韩国的过年的时候，大家都去就是我父母亲的家，就是吃这样子的一碗，然后我们就说，哇，我们今天吃了年糕。年糕就是长大了，就是长1岁这样子。然后吃了年糕就是长大，长1岁的意思。这个是就是水饺，年糕汤里面韩国人会放水饺，因为这样子的话可能量很丰富啊，就吃得饱。对，吃得饱。OK， 有饱足感。好，那我们来，我们准备要做紫菜包饭了，对不对？可以。好，可以吗？那有人会帮我们看年糕汤吗？好。그러면 하연이가 그 뭐지? 떡국 끓이는 거 좀 봐줘. 우리 이제 이거. 好，我先过去。这个要我放下来好了。好啊，等一下，因为这里面是那个紫菜饭段里面。对，你拿得动吗？我先过去。好，妈妈一只手可以抱小孩。真的这个我可以。我刚刚想说你可以吗？可以。那我就先进来了哦。可以。好。好酷哦。那我是不是要先擦手？对。对，因为我们刚摸过很多东西，毕竟吃的东西。你用手套好了。好，我用手套。这个你看这里是已经弄好了鲔鱼拌好的，然后呢？那个小黄瓜丝，然后萝卜、白萝卜，然后这个是辣椒，已经腌好的辣椒，还有蒜头，然后这个是生菜，莴苣吧？这是莴苣吗？这个是那个五花肉。对，因为他觉得就是一般般的那个紫菜饭卷是很无聊，所以他要就是比较创意的紫菜饭。好。然后这个是我的吗？好，你2个。你看他的手套不一样，一颗一颗。好，快点。我们现在那个加快脚步，好不好？来，你不会做吗？我弟弟在这里嘛，然后我在那边。那你在那边帮我翻译好了，因为他要教我，对不对？对。好难哦。我有做过寿司。是哦。对。因为我常常做啊，我做到就是都失败啊，所以干脆我就不做了。有人说卡在浴室，有人说现在卡在厨房，没关系。对，너가 거기 들어가。这个是等一下要卷的那个吗？没有，卷的是在这里。对，也漂亮一点，特别摆的。OK。好，감사합니다。快，빨리. 빨리. 빨리. 만드세요.
哦，先准备这个不是海苔，就是有盐巴的海苔哦，就是一般的，所以没有盐的，没有盐的哦，没有盐的。好，一张，好，哦，这是因为它有光面跟雾面，那雾面在这样子，雾面在上面，它有片的画面，放在那。想干嘛是等一下，对不对？哦，它干嘛？想干嘛？等一下啊，等一下哦。然后这是他刚刚自己卷的蛋卷，好美哦。然后这个蟹肉棒，好想吃哦。难怪我们刚刚一进来就觉得好香哦。对，我跑过对吧？这个是芝麻，然后这个是香油。香油对，这个香油是韩国的哎。对，但是这个在超市那个。都有台湾超市有，好，然后你看他现在在把那个紫米饭拿出来，然后就是先拌吗？先拌香油，香油。好，这个 kimchi 跟那是一样的吗？这是炒的，然后加好多的那个芝麻粒，好香哦，有没有闻到？而且它。这个饭呢不是很特别的饭哦，是它已经煮饭的时候已经撒一点盐巴跟那个就是海带芽就一起熬成煮饭，所以说你等一下吃起来的时候它就会有味道了。因为如果现在就是撒盐巴的话，盐巴可能就不均匀，就是它的融化的不均匀哦，所以就没那么那个。好，会烫吗？这个讲呢，他说什么？有一点烫，所以就是可能要做心理准备。哦，要有心理准备，吹一下也好啊，没关系，我铁砂掌。好，你看他现在先把它揉成一碗，一球的，对，一球。然后会怎样呢？帮你，好，他帮我，他有点贴心，可是他结婚了。然后就是让它这样子慢慢的，就是把它。铺平哦，好，你不能往那边了，往下面，对，你要往下。为什么？你看一个，它有留空间啊，因为这是最后要收尾的地方，所以不能太多饭粒。我虽然不太会，我知道你的意思是说旁边要留一点空隙。对，因为等一下要包起来，对不对？你干嘛 take 我？因为我虽然不太会做，但是我理论上是 OK， 就是会讲的一组，对，一桌好菜就对了。好，来 ，OK， 好，你要不要那个摄影大哥要不要架脚架？好 ，A 菜，这是特别的，今天要讲创意料理。好，创意料理哦，创意的紫菜包饭，好，2片，好，大的跟小的，然后呢，你就要看哦，就是那个，好，蛋，萝卜丝，然后小黄瓜，我会不会太多？它好快哦，慢一点。然后这是那个白萝卜，这个是这个的腌的萝卜，酸的。几个啊？一个两个就好了。好，2个就好了。看，还有这个2个蟹肉棒，对，看起来好好吃哦。拼成的，还하나만 할 거야. 鲔鱼吗？这么多，感觉有点沙布维的感觉。那他做这个，이거는 이거다. 没糊，来不及了。好，没关系，这样子有点弱哎，怎么办啊？布丁来救我。해줘 봐。好，擦干净。근데이렇게해도돼？好，可以。然后要卷咯，好，卷咯。看好哦。要把它全部都拉上来哦，不是海苔哦。
然后包。哦，这个언니 도와줘。可以吗？炸出来了，因为它会就是会就是把它这样压紧，哎，就是把那个手往这样子的感觉。好，这个那个只有炫炫吃好了，应该没有人敢吃吧？干嘛这样啊？好，然后还有那种고마워，直接切好了。你看，好，期待哦。哦，给他切，OK， 你看也是有包好，有很丑，好，直接切，然后就可以直接切了，然后这样就好了，对不对？对，是不是很简单？